声，岁月，旧情。这是一篇回忆性的散文，借着哼唱老歌，将我带入了童年的生活记忆里。人是感情的动物，对逝去的人、事、物，总有着深刻的怀念。只因为岁月永不回头。海风呀，一阵阵；海浪呀，一层层。海风、海浪，勾起了旧时情。旧情比海深，浪也不会静，风也不会停。此情也像海难平。悄悄地无人行，静静地夜深沉。旧情旧梦，一片乱纷纷，一片乱纷纷。如薄荷绿酒般的清凉诗意，这首浓情蜜意、感性十足的老歌，在酷热的午后，
多情地将我的身心带入了记忆的深层里，我开始享受回忆。小时候，我家左边邻居是一位福建籍的老先生，他对流行歌、地方小调有着一份偏爱。从早到晚，他家的收音机、唱机就从来没有休息过。我家右边邻居也是位福建籍的长辈，他爱乐的范围更广了些，中西歌曲、南腔北调全都喜欢。他家的唱机也很少闲着，只有我家爱听传统戏曲，但仅限于父亲一人。当年的我还不会欣赏呢。就这样，两边隔着薄薄的板墙，他们的喜怒哀乐很容易就入了我的耳里。幸好自个儿对于闲杂的噪音有很强的过滤能力，对于喜欢的音响有很深的吸收能力，故此只要是真正动人的歌声、美妙的乐曲，自自然然地就流入了我的心田，灌溉了里面的新苗。许是周遭环境的影响，幼年时曾热烈的憧憬长大后能成为一个闪亮的歌星或影星，而且还深信自己终有一天会是。多少次在穿衣镜前我搔首弄姿，无数次在父母跟前我扭捏做样，每一回都幻想自己是个能歌善舞的熠熠红星，就像葛兰、叶枫他们一般。学校里的功课我记不来，他们的歌曲、生活的点滴我却了如指掌。自己一天天的长大，一天天的成熟，慢慢的才发觉，原来心路非当年所想象的美好与单纯，然而这一份对美的向往与追求已根深蒂固。于是打个弯儿，做了一名京剧票友，终究没有成为歌星或影星。遗憾吗？还好，多多少少我已尝到了表演的快乐与一点儿名的滋味儿。感觉如何呢？虚空哎，真的没什么。表演的快感、观众的掌声，刹那间成了过去，不是吗？再好的才华、再美的人，也经不住光阴的催促，一个个、一步步的义无反顾地向前奔去。如今，当年起年玉貌、多才多艺的影歌星都已垂垂老去，而幼嫩嫩的孩子们也都早已奔驰在中年的跑道上。岁月不待人，转眼入暮年，谁都逃不了、躲不了时光的催逼。看他们，使我想到了自己及所有的人。虽说如此，人活着还是得努力奋斗，毕竟曾经珍惜用心发挥己身才能的人，所得到的有形无形的收获都比平常人多得多呀。看看50年代的部分歌者，曾以美妙而具特色的歌声打动过我稚嫩的心，还深深秘密地围绕了我30年，至今他们的每一首歌儿几乎都已成了我童年记忆的索引。每当哼起这些歌儿，旧情立刻涌上心头，深切想念过去生活里的一切，只因岁月永不回头。